这一招落日剑法我只练过几次，但这次发挥出来的威力却惊人无比，像是浸淫了110年之久一般。木儿，你改良剑法的想法很好，但眼界不如我高。只要一改，便会有破绽，改得越多，破绽越多。不过，对剑的理解越深，便越有可能跳出剑术剑法的桎梏，而近乎道。起来吧，没那么多规矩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第37代人皇。秦牧飞奔跑进四婆婆房间，取来人皮和破旧衣裳往厉教主身上蒙去。厉教主又变成一个小老太婆，厉声道：“我不要变成这个样子，我是世界上最美的女子，我要穿最漂亮的衣裳，做最美的女人。”马爷快步走来，口诵佛号镇压魔性，将厉天行镇压下来。片刻后，四婆婆悠悠转醒，向马爷称谢。药师检查伤势，让秦牧炼丹。瞎子叹道：“婆婆修为提升太快，已近乎生死境界，厉教主元神与她融合太多，不得不出重手。”村长飘过来说道：“幸好你在村子里，若在外面，厉教主占了你的身体，只怕要祸国殃民。就算皇帝见了你，也把持不住，要不了几年，连延康国都能败在他手中。”马爷建议去大雷音寺请老如来帮忙镇压心魔。屠夫这才发现自己刮胡子刮破了脸，竟毫无感觉，心中骇然。婆婆拖得越久，我们越危险。村长决定派马爷、瞎子、秦牧陪婆婆前往大雷音寺，并沉声道：“记住，千万不能让厉教主跑出去，否则天下大乱。”秦牧收拾好四婆婆收藏的各种兽皮，放进饕餮袋。马爷带上妻儿灵位，瞎子只拿竹杖和算命幡。四婆婆自嘲道：“我竟要你们保护，连木儿都要保护我了。可我是魔教前代圣女，老如来会出手吗？”马爷说老如来以降魔为功德，降服厉教主有助他修为。秦牧担心连婆婆一起被降，马爷摇头说老如来有自己的原则。瞎子怀疑老如来是否有能力镇住厉教主，那可是与老如来并驾齐驱的存在。大雷音寺在大须与延康边境的神断山脉中，传说神切山时，僧人坐满须弥山，是与山共存亡。神感念其真诚，绕过了须弥山。从残老村到须弥山近3万里，白天赶路需6、7天。秦牧带上龙麒麟代步，路上厉教主醒来次数渐多，马爷不敢全力出手，速度慢了下来。他们经过一片曾是东海的盆地，见到发光水母、活蛟龙，只要不招惹便相安无事。越靠近大雷音寺，佛寺越多。秦牧在一家寺院借宿时发现，僧人将大须石像涂泥贴金伪装成佛像，用麻药喂异兽，让他们看似温顺。司婆婆冷笑：“这就是佛门的虚伪，明明没有神通，却将别人的神通揽在自己身上。”秦牧本想拆穿，瞎子巧声道：“大雷音寺很近了，砸了寺庙会给我们小鞋穿，未必救婆婆。”司婆婆讥讽秦牧有辱圣教威名，终于望见大雷音寺。巍峨须弥山矗立在神断山脉中央，其他山脉被神切出悬崖峭壁，唯独此山完好。山形如阶梯，最下3000山头，次层999，再上99，再上9个，拱卫主峰金顶。山上寺庙林立，佛像巨大，金碧辉煌。瞎子嘲讽：“佛寺奢靡。”马爷淡淡道：“不气派，谁来拜佛供养？”司婆婆又骂：“虚伪！”秦牧喝道：“闭嘴，待会老如来练死你！”司婆婆怒道：“臭小子，连老娘都敢呵斥！”秦牧连忙认错。半空中一位僧人听到司婆婆的话，怒斥：“妖孽住口！”待见到马爷，吓得撒腿就跑，高喊：“马王神又上山了！”众僧哗然，纷纷结阵如临大敌。马爷不咸不淡道：“我上次来取手臂时闹出了点动静。”龙麒麟向金顶奔去，满山僧人不敢阻拦，又不甘心，环绕金顶层层结阵。马爷让龙麒麟停下，开口说：“要见如来有事相求。”他的声音震动，顿时的涌金泉，天降莲花，8部天龙虚影浮现，20层诸天诸神降临。金顶上老如来笑道：“
马王神修为更胜当年，诸僧退下，让他上来吧，我等他很久了。马爷说如来大成经有20重天境，练满便是如来，他当年已修到第19重天第10天境。龙麒麟登上金顶，秦牧见到严康难民逃到这里，不少皈依佛门。瞎子告诫他莫穷究想法，而要看做法，大雷音寺救人就是善举，若像厉天行那样偏激，便入了魔道。秦牧凛然。金顶上白玉铺地，佛塔幢幢，千佛塔最为宏伟。一位白衣女菩萨引他们去见老如来，老如来慌忙起身还礼，满山菩萨罗汉金刚齐呼师兄。老如来问马爷，是否了却红尘，打算回山？马爷说，心中一座须弥山，山中已无佛。老如来笑道，待你心中连须弥山也没有了，便是如来，并说待他圆寂后，让马爷主持大雷音寺。马爷摇头，我主持便杀光山上贼秃。众僧怒喝。老如来提起马爷砍下手臂送回之事，期望他迷途知返。马爷肃然道，我妻儿死在大雷音寺手中，血海深仇不得不报。老如来当头棒喝说，妻儿是梦幻泡影。马爷大怒，老子爱红粉骷髅怎么了？再啰嗦血洗你金顶。秦牧连忙打圆场介绍众人。老如来哈哈大笑说，秦牧与他有师徒缘分，可惜秦牧已成了天魔教主。秦牧说明来意，请老如来降服厉天行。有尊者说，这是魔教家务事，不该插手。老如来道，众生平等，魔也是众生，应当相帮。又有人暗示收香油钱，老如来摆手制止。老如来坚持要见四婆婆真容，秦牧和瞎子劝阻，老如来笑道，情爱纠葛过眼云烟，况是家人也是红粉骷髅，你们小觑了我大雷音寺众僧的修行。马爷和瞎子解开封印，秦牧划开人皮，绝色佳人悄然而立，黑发如瀑，缓缓抬头，金顶鸦雀无声，千佛塔的佛音也顿住了。菩萨脑后佛光散去，跌落山谷，罗汉金刚接二连三坠落。有罗汉怒吼要打死妖孽，有金刚挥降魔杵杀出，还有老僧撕破僧袍高喊还俗，跳下金顶远遁。老如来面色大变，催动千佛塔千佛齐颂才勉强镇压。但众僧佛心已破，跌落的不再是僧人，而是凡夫。异类成道的高僧不受影响，因不同族看不出美丑。老如来借铜镜白骨点化厉天行，任你绝代佳人，终是一把枯骨。厉天行踩碎镜子，你说一面镜子便能度化我，不如我去你寺里走一遭，看看你度化我还是我度化你满门。老如来叹息没有慧根。瞎子道，直接下手降服。老如来决定带厉天行进入千佛塔镇压，让秦牧等人留在大雷音寺听佛法化解戾气。秦牧欣然答应。一位尊者担心他们乱闯圣地，老如来道，大雷音寺没有见不得光之地。秦牧笑问，有斋饭吗？尊者说，管一是斋饭。秦牧调侃，不怕被吃穷。马爷担心老如来故意不降服，将司婆婆和他们一起困在塔中。他们在厢房住下，门外老僧对着龙麒麟诵经想度化他，龙麒麟睡得鼾声大作。秦牧哭笑不得，这货每天吃半豆吃火灵丹，你度化了养得起吗？老僧说，养得起。秦牧啧舌。马爷带秦牧参观百龙图，根根具柱刻天龙浮雕，僧人观摩领悟神通。几位老僧向马爷见礼，秦牧站在龙柱前赞叹。突然一个白衣和尚惊讶道，放牛的。秦牧认出是当年奶奶庙的明星小和尚。明星跃跃欲试想比试，秦牧笑道，自从打败你之后，我又今非昔比，突飞猛进了。